在上一期节目中，小崔和刘云钓获了几尾小鱼，虽然收获不多，但二人在孤岛上享受了一顿美餐。月亮岛的坐钓还要继续，对于这样的钓场，无时无刻不在挑起钓鱼人的挑战欲望。小崔和刘云能否摸清这里的鱼情，挑战水中的大物呢？等待他们的又会是什么呢？欢迎收看《勾践江湖》。天空中乌云在快速的集聚，温度明显下降，这些并没有影响两人坐钓的心情。刚抛下一竿饵料，刘云这边有了信号。好了，放头发这么整齐。哎呀，这大鱼！雪白哈，身上都白的，可能跟那水质有关。你看看这刘云啊，我钓条鲶鱼，这是正中上膛，你看了吗？看了吗？这鱼也没啥高兴，多难看啊！这鱼多像我呀，这对子。看，呀，发火了！你不像我，你像刘云。就放了它吧，这么难看。呀！你快走吧。今天的钓获不多，但是两人对这里的鱼情都有了自己的想法。看着天空乌云密布，小崔决定结束今天的坐钓。刘云，来吧，别钓了。咱俩今天也算是钓了一天了，对不对？咱俩总结一下，就是咱们今天钓鱼。好，咱俩做一个总结。好，我把我的想法吧，我有我的想法。你说说。我想知道你觉得今天钓鱼是什么原因？问题，咱俩比如说没钓好嘛，对不对？就本身就是这个鱼情不是我们想象那么好。对，今天钓的鱼总的来说钓了一条鲤鱼，一个鲶儿鱼，一个嘎鱼。鲶儿鱼啊，嘎鱼，一个方鱼，咱们俩钓了4条鱼，还有俩鲢子，俩胖头。对，它这个主要的原因，我觉得是它在围网捕鱼嘛。跟这有关系。肯定是有关系的。然后它那个船赶鱼来来回回跑。对。鱼现在下的不知道去哪儿了。对，它躲起来，不敢靠边了。对，有关系。但是我是怎么想的，刘云？我想咱们俩每天钓完鱼之后，咱俩都要做一个总结。就是你看早上的时候，我跟你说我的思路是吧？以散饵为基础来摸鱼情，散饵的这种状态作为基础，咱们也没耽误，对吧？对。然后呢，咱们来摸鱼情，实际上应该是，如果说一个其他钓友上这儿来当天钓一天鱼，应该是跟我们俩的应该是一样的，这一天的经历是一样的，对吧？对。然后早上的时候，刘云你记得吧？就是我说这个散饵观察鱼情的一个变化，实际上今天我是有变化的。比如说，你看我早上在开饵的时候哈，我是用的这种麸类的饵料吧。我用麸类的饵料，我是让它这个片装大嘛，对吧？可能你没太在意，我后来给你的饵有变化了。你看啊，我早上的时候，这个麸类饵料片装的吧，我是加了这么多吧，然后粒状的饵料，这种粒状的饵料，因为它是大比重的嘛，我是加了这一点儿，看见了吗？我后期对，它占它的1/3吧，但是后期的就是基本上是1:1。实际上这种变化，为什么后来这么讲啊？因为这个是大比重的绒伞，跟这种片状的麸类饵料，还是咱们要求的那个宗旨，就是散落，不要雾化，对吧？但是为什么要这么变呢？就是我发现小鱼很多，已经超乎咱们一开始钓的时候觉得还不是很多，但是后来越钓越多了吧？我就加大了粒状和这个饵料的比重。但是
我觉得还是效果不好。就是它现在应该是把鱼都围到那个位置了。咱们现在已经被这个鱼都已经被围过了，它始终干。它那船上是应该有一个什么设备？有的是用超声波，有的是用电，有的是用这个铃铛。它就来来回回走那赶鱼那个船。鲸鱼要把鱼轰走。对，它把鱼轰走，然后拿网布围起来。如果说我们俩明天要再来钓的话，肯定是打窝。跟你聊一个话题，你对打窝的这个事儿怎么看？我平时钓鱼是在水库钓鱼，我基本上是不打窝的。我也是。因为一是玩的时间短，有时候玩2天呀，有时候1天半呀这样。那这么短的时间，我一般是不打窝的，就是靠抛竿频率，靠抽。他很多人是不是这么做的？我碰到很多人啊，我发现他们打窝吧，有几种，要么是转成团儿，对吧？要么是撒颗粒。对吧？要么就是打玉米，对，不管是煮过的还是没煮过的，还是用酒泡的，反正都是一种类型嘛。对。然后我现在吧，我有很多想法，就是关于打窝的。我觉得手抛窝，我曾经做过实验，比如说在一个很陡的这个水库吧，我把这个窝料转在铅皮座上，我正常的像平时打窝一样，就是按照漂的位置去打。你是转铅皮座上还是扔球啊？就是一个球嘛，我把它转到铅皮座上嘛，拿杆子荡进去。不荡，我是打的目的是什么呢？我打下去以后，过一会儿我拿杆提一下，我看它在哪个位置。很多时候就是你看，经常能碰到有人打窝，是吧？一打在漂上呢，然后有人打得准的，旁边人还会喝彩，哎呦真准。实际上，咱们看到它的落点是在漂上，实际上它这个入水以后的惯性。如果要有斜坡的话，它可能就而且咕噜下去。对，所以我现在认为就是打窝吧，我觉得挺有学问的。没事我也琢磨。你说打这种大炮弹是吧？如果说转得太死了，它到水下以后，就按照我们现在这个地形，它就往回滚，对不对？对，它会的。如果说要是太散了的话，入水就炸开了。那就到不了底，那也就没什么东西。对，一个是到底没什么东西了，另外一个就是它会招来更多的鲢鱼。如果这个水域鲢鱼多的话，是肯定的。然后咱们再说第二种打窝方法，我看很多人现在在买那种颗粒，在打窝是吧？他觉得这个确实，因为颗粒是饲料很便宜，但是呢，可能很多人不知道，这个颗粒饲料它没有能超过半个小时不融化的。化的都比较快，对，所以说它会很快就融化掉了。融化掉了以后，你比如像我们今天钓这个鱼，除非你是5分钟打一次，5分钟打一次，要不然窝里肯定没有东西。小鱼一闹，再加上有陡坡，再往下一滚，基本上没什么东西。对，玉米打窝，比如说有很多人，像现在已经马上太阳落山了，对吧？天黑了吧？我们比如说想在这儿打一种窝，如果我们今天用玉米打的话，我在想明天会是一个什么效果？有可能结果是两种啊。第一呢是鱼来了，发窝了，是不？把玉米吃没了，然后这个鱼始终还在附近。第二种呢就是这个玉米没被鱼吃，然后我们明天来了以后呢，发现没有口，但是我们看不到窝点里的玉米到底还有没有了，对吧？窝点里的玉米到底是有还是没有呢？我是在继续补窝呢，还是不补了？有的补呢，补过了，时间长玉米就坏掉了。我想，明天我们要钓，我们肯定要打窝。今天晚上打窝是打？对，一定要打窝。但是我们要打的窝是一种特制的颗粒，就是它能在水里能待8小时的，1夜时间。不管发没发窝，鱼来没来，它明天过了8小时以后，它完全融化掉了。走吧，打窝。
早上醒来，窗外雷电交加，狂风大作。虽然已经知道会有天气的变化，但外面的狂风暴雨还是让小崔和刘云稍稍有些失落。既来之则安之，二人只能静静等待风息雨停。上午10点，雨停了，天空还是积聚着厚厚的乌云，远处的山间云雾缭绕，水墨画一般的展现在两人面前，仿佛人间仙境，完全看不出狂风暴雨掠夺过的迹象。10级大风，水库管理人员将所有船只全部收到岸上固定，以防因大风造成损失。没有了船只，二人昨天的钓位已经无法过去，但小崔和刘云不想放弃这里的坐钓，只能重新选择钓点。无论在什么样的环境下，只要这里允许钓鱼，只要不是极端恶劣的天气，都阻挡不了钓鱼人的脚步。小崔和刘云就是这样的钓鱼人，准备好坐钓的装备，小崔准备打窝。这与昨天小崔所说的话恰恰相反，这又是什么原因呢？我估计你心里得纳闷吧，就是今天突然咱们为什么这么多？哦，好多了。对呀、因为昨天不是刚说完，这样打握不是不好吗？咱们今天就这么打握的。你看啊，你为啥今天用这种窝料啊？原来有很多人问我说的钓草鱼啊，这个打窝应该怎么打？然后呢，我基本都是给他出这个主意，用麸皮、鲜玉米，然后蘸面粉。因为我昨天吃饭的时候听说他们在这儿钓呢，经常钓草鱼，而且草鱼个儿还大，所以钓草鱼吧，用窝就是需要这种雾化窝，速度是最快的。麸皮啊，一会儿你看我给你和完啊，麸皮加上这个面以后了，蒸黏。只需要蒸黏，你看我加点水啊，你看啊，加一点水以后吧，看到吗？搓，用手搓，妈还有是把麸皮搓碎吗？不是搓里边的面，把那个面哈一点点搓黏，一点点搓黏，搓黏了以后，你看现在这有水吧？你看我往水里放一下，这啥样的？看着了吗？看那面了吗？面是很重的，一块一块的，然后麸皮是一片一片的，看了吧？它在水底是这样的，看见了吗？这样它就不招鲢鱼，因为咱们这里钓的鲢鱼太多了。现在咱们就是，如果说上皮饵用不了的情况下，咱们就这么用。这种窝料啊是最常用的，而且是最经济实惠的。这个应该是没什么味儿的，是吧？对，没有味儿。我昨天咱俩说的，我说传统这种打窝方式不好哈，它不好在哪儿呢？它是味道太重，雾化太强。你看这个，你看我一搓完，它是不是没有啊？这里边就跟加了拉丝粉似的。对呀、拿面一搓完，尤其你看我现在手啊，关键是在这手两个搓完这手以后啊，你看我放在水里啊，你看见了吗？看，你看了吧？没有雾化吧？全沉到水底了吧，一粒一粒的吧，尤其这小面球，对吧？对。如果咱们这么打窝的话，附近要有草鱼活动，很快就来。这纯的叫散落窝，而不是叫雾化窝。我昨天说这个窝吧，其实各种打窝的方法，它都是有它的优势和劣势的。打下窝料，天空又淅淅沥沥地下起了雨，两人支起雨伞，静静地等待。小鲤鱼儿。
小鲤鱼。对于刘云来说，钓获什么样的鱼种，钓获多大的鱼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开开心心的享受垂钓的过程。干嘛呀？没钓吗？虽然不大呀，但是真有。小崔这边也有了信号，也是一尾小鲤鱼。对于这样的钓获，小崔并不觉得意外，但是却让他有些担心。如果窝点又来很多这样小个体的鲤鱼，那么将很难钓到个体稍大的鱼。这条可能会稍微有点大，没多大。哎呦，这条鱼还是真是比刚才那个大。不用了，我都弄上来了，放了。没问题。这条还行，像两样。哎呀，完了，整的有压力了。我说，这条整的有点大呀。他跟你打招呼呢，他东北口音吧？黑龙江口音。他就打了个招呼，问我啥时候来的，啥时候走啊？然后我告诉他过2天就走啊。你没问问他家里几口人啊？还有多少？行了，你把人家整上一个来就得了，你还把人家都弄上来啊？那你是自己个儿来的啊？人家都来了。刘云这边小鲤鱼连杆，而小崔这边鱼口相对少了很多。难道窝子里来了个体较大的鱼吗？什么这个方鱼？方鱼？方鱼？怎么方鱼也吃玉米啊？那必须吃，是吧？必须得吃。好，漂亮。对，好，这样。挺漂亮，挺漂亮。这个有1斤了啊。这也算一尾吧，对不对？算，这算俩吧。啊，这算2条。对，算2条鲤鱼。好，看我再给你钓一个啊。行，这算特殊鱼种。哎呦，真能吹！咱们就是来晚了，如果再早一点啊，在它捕鱼之前，哎呦，那真不知道什么样了，是不是？那会儿鱼的密度更大，而且温度也更合适。对呀，关键也是温度。昨天还是25度，今天18度。一尾防鱼过后，小鲤鱼不断的上钩，小崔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窝点下聚集了大量的小鲤鱼，这样的情况很难钓获个体较大的目标鱼。但是相比较昨天的鱼情，今天的鱼情已经非常不错了。你看那鱼很小，是吧？那小鲤鱼噼里扑噜的，是吧？大倒不大，就是挺有劲儿。哎，你下户呀？啊，我下户了。一会儿得给你数尾数呢。这可是真正地地道道野生的小鲤鱼啊！不大。今天这鱼口明显比昨天好。哎，我觉得哈，首先得从这个天气上，你说这场大雨刚下过是吧？啊，这个大雨刚下完，你觉得立马这天气就好多了。小鲤鱼的中钩让刘云很满足，这样极端的天气有所收获，已经是值得高兴的事。临近傍晚，天空再次下起了雨，温度也随之下降。刘云有些受不住寒冷，决定结束做钓。对。太冷了。
太冷了是吧？是我也是有点坐不住了。太冷。我是在这儿啊，我觉得这儿真挺好的，是吧？当然了，环境也好，鱼也好。咱俩现在收竿就意味着我们要去下一站了，要离开这儿了，对吧？走呗，游钓本来就是一路走一路钓。是啊，那你看现在这个多漂亮，啊，还有点舍不得，就是有点冷。太冷了。18度，我估计现在温度又下降了。现在也就15度。咱们上午是大风，然后大雨，咱俩下午钓这一会儿，还行是吧？还行，我钓了大概有10多个鲤鱼。但说心里话，我觉得最大的收获是我们的想法。对，我们想法的及时的变化，然后我们这个鱼最起码钓的时候，我们心里还是比较满意的吧。我觉得是挺满意的。挺满意的，没怎么小鱼其实闹得也挺厉害的。然后，但是咱们选择的这个麸子、玉米加了点白面，把它们掺到一起以后呢，到底基本上就不闹小鱼。而且口儿给的很清晰。你知道我为啥没用烧米儿吗？闹小鱼闹得太厉害了。对，因为而且也是容易把帘子着的。其实打窝的话，就是避免鲢鱼最好的方法就是麸皮，因为麸皮是完全的粗纤维。它这里的鲢鱼就是咱们以前说的那种这么小的那种。它小，1斤来成的那种。对，一来就是一大群那种。对。所以最粗的纤维，因为我们用的，你比如说像野钓王、超幼之类的，这类的饵料它是什么呢？它是小麦的胚芽嘛，麦胚做的嘛。它吸了水以后，你把它揉，如果说你水量加够了以后，它揉成是粉末，跟面粉一样，所以它就会有污化了。有时候饵料就是这样嘛。你看咱们麸皮就没事，加面，你看了下去是一股烟儿，但是马上就没有了。对。它没有那种雾化。而且它味儿特别好，没味儿。对，它关键就是没味儿。对，什么味儿都没有。其实我们有时候钓鱼就是这样嘛，就是咱不求钓多少，咱钓明白就行。这个水库，反正这次咱们钓的还算可以，不知道其他水库用这种方法效果怎么样？只要是小鲢鱼多的，像碧肯鲢都可以用。对，而且我们现在用玉米钓吧，说实话很符合它当地的习惯。对，我看当地钓鱼人都是用苞米钓。我们钓的鱼虽然很小，但是听那个刚才有。